这个男人刚推开门准备回家，巨大的冲击瞬间将两人震飞。刚缓过神的男人急忙询问妹妹的安危，谁知下一秒，昨天妻子刚被车撞死，今天就有人在家门口安装了炸药，显然这是要杀他全家。特种兵出身的大表哥再也不想忍受这份窝囊气，只身来到纽约寻找幕后黑手，打算从好友纳奥米这里打听一下艾萨克的下落。退伍前曾经是大表哥的顶头上司，后因为贩毒被大表哥举报蹲了9年的监狱。大表哥猜测，这一切很有可能是出狱后的艾萨克所为。趁着纳奥米打探消息的时候，大表哥带着战友罗恩参加了老丈人为妻子举办的追悼会。此时房间里站满了人，虽说都是妻子生前的好友，大表哥却一个也不认识，拿出一张妻子的合照送给了丈母娘，希望他们早点从丧女之痛中走出来。纳奥米第一时间带来了艾萨克的藏身之所，只见罗恩推开了天棚的暗格，从里面拉出一个军绿色包裹，打开一看是一把手枪和数不清的弹药。有了趁手的武器，大表哥信心倍增，拉枪栓的动作简直帅得要死。接着两人来到了一家球馆，绑架了艾萨克最心爱的小弟，要挟小弟带他们找到了艾萨克的老窝。小脸一对，大门应声打开。此时艾萨克丝毫不知道大表哥找他来寻仇，千斤重的大脚将门踹开，转头的功夫，沙包大的拳头亲上他的面门。此时罗恩悄悄地将大门关上，准备来一场关门打狗，右2拳外加一左勾拳，艾萨克就被打得口吐鲜血，还没等大表哥开口他就全招了。他确实安排了2个手下撞死一个女人，但完全不知道那人是大表哥的妻子，上面还有一个雇主，但他也不知道对方的身份。此时大表哥也意识到这是有人从中布局，让本就是仇人的2个人仇上加仇。接着大表哥让艾萨克叫来了那2个杀手，准备亲自为妻子报仇。2人刚看见大表哥铮亮的光头，转身就跑，其中一人被大表哥追上一枪打断其脚踝，接着丢下高墙摔死，另一个则被罗恩解决。可纽约的警察可不是吃素的，仅靠$10就从一个流浪汉的嘴里套出了大表哥的行踪。Chevy Astro minivan, early 2000s, dark green, plates. There was New York, not Jersey. There was a B and a 7. Thank you. Yeah. All right. 此时大表哥只好带着罗恩躲进了纳奥米的家里。无聊的大表哥过度思念妻子，翻看结婚录像时却发现了一个可疑男子，正是当初入室的杀手。